花莲县文化局美术馆二楼六月份展出慈济大学通识教育中心副教授胡昭景的有影无影各展，运用光影交错的手法来呈现虚与实的交叠画面，而作品的写实度也相当细致，也欢迎民众前往参观欣赏。来到文化局美术馆二楼第一展览室，可以看到一幅幅相当写实的绘画作品，尤其是光影的安排和形影的呈现，让人走入作品的虚实之间。花莲县文化局这次在美术馆的二楼展出有影无影胡昭景老师的个展。那胡昭景老师是我们慈济大学通识教育中心的副教授，那这次非常开心请到老师来为我们这里进行展出。那老师这次特别强调了影子的主体性，那在于虚跟实之间的辩证关系，然后做了一个呈现。那尤其是这次老师有精心设计，就是跟现场的互动。那这次的互动很特别，就是希望大家可以描绘下你的影子，同时再签下你的名字。那其实这就是我们在于形然后跟实之间然后做一个思考，那同时也为你的影子留下一个纪念，最后再签上你的名字。其实老师是非常用心在思考的，那欢迎大家到现场来看这次精彩的作品。这是慈济大学通识教育中心副教授胡昭景的有影无影各展。胡昭景老师对平面绘画中影子的处理和表现有高度兴趣，他用高度的手法呈现形和影之间的虚实感受。老师这次的作品非常有空间感，那为什么有空间感？因为他强调他影子跟他实体的关系。那同时你在这部分就会思考到说他时间的流动性，像老师的浮光系列，然后透过我们这个美术馆空间的光影，你可以看到说整个作品它是非常有立体感的。那还有老师他本身就是对于实物实体的部分，因为加强了影子，所以在他的立体空间然后还有整个的立体感呈现在作品上是非常凸显的。胡昭景的有影无影各展写实度相当细致，观赏他的画作会有身临其境的感觉，更可以感受到光影、虚实、形影间的交错美感。欢迎民众可以把握机会前往美术馆参观欣赏。记者会换室报道。